和我一样歇礼拜天的，你可要听好了。今天把烤猪蹄的老板灌多了，拿到这个方和大家来分享。下次你买猪蹄啊，要让老板好好烧一下，这样是去毛，烧黑了才去腥。烧黑了也不怕，加点水。你看钢丝球一刷就下来了，直接让老板片开就好。我是为了让大家看得更直观。片好的猪蹄放锅里，家里没有这个的也可以用葱姜蒜、八角、桂皮、香叶，包括糖色来代替。一定要加热水，放个40分钟。这会儿一定要忍住能吃的诱惑。我们把猪蹄放在烤架上，没有麦芽糖的可以刷点蜂蜜，刷完天冷晾一会儿就行，然后放入烤箱。因为它是熟的，烤10分钟就行。为了能达到1片35的效果，再撒点烧烤蘸料，青红椒这么一点缀，烤箱余热这么一烤，我觉得37也不贵，下面就可以开吃了。想吃不想做，谁做饭发给他。